你先好好休息一下，我帮你叫个救护车。不要叫救护车，我没事。好，我不叫救护车，我不叫救护车，你先好好休息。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可以帮我叫个车吗？我要去最近医院。好，你稍等。尽快。你送我上去，我睡一觉就好。 杨先生，检查结果出来了，心脏没什么大碍，不过以后一定要小心，千万别再淋雨了。哦，好好休息。谢谢。什么淋雨啊？医生说，下次这种情况的话就叫救护车吧，不要淋雨了。我不要救护车。把妈妈带走了，我不喜欢救护车。不要怕，有我在。习惯了一个。